好，每个人桌上哈都有这个2D 乙 B 部分的一个试题的纸本的题目哈。那再说一次啊，老师给你们资料夹里面也有这个2D 乙 B 部分的电脑纸本啊，所以你们都有跟我一样的一个教育资源哈。来，我们先看哈这些第一题啊，208B 部分啊，我们试题要求绘制正投影组合图啊，这个叫做速回机构，它的这个零件表都在这边，到时候我们会用到哈。那第一件本体啊，长什么样子呢？啊，给你们看一下，大概长这个样子啊，长这样子啊。那这个叫速回机构，所以上面会再加一些连杆啊，或者是什么的，好，然后上面会往返，好，大概是这样。好，来给你看题目，所以刚才看的这个就叫本体。那我们要画正投影组合图，好，比例1比1，这个没有问题啊。好，再来绘制立体分解系统图，好，比例要小心哦。看这边，1比1.4哦。做这种东西啊，我们都要做专案，对不对？刚才老师有给你们一些时间哈，你们要先去建资料库，所以在这个老师的资料夹里面，我也做一个资源库了啊，你们自己要去做啊，然后待会我们才设计专案。那现在你们稍微先翻到这个零件1。零件1大概长得像这样子，也就是题本啊，也就是你这个网络上都可以下载的啊，第87页这个地方，把这个翻到这一页。好，我们先从这一件开始。好，那这就是范例。那二话不多说了，一开始一样，我们都是要先做这个专案的设定。好，哎呀，这个已经做到 N 次了，这个你也不要害怕。我们每次都录影啊，而且我们又有提供我们的这个专案啊，这个专案小王子，你们专案小王子是谁？对，不是睡觉那个，是我最喜欢的啊。这个把那个名称档案名称专案名称放上自己的那个资料夹的名称然后选择专案的位置啊，专案的位置呢？像老师的专案位置，我都是放在这个，我看一下，有时候要找这个，到底是这个里吗？不是，每次都忘记了，好像是本机 C 槽吗 ？F 槽在这里专案位置208B， 好，找到了都要设定好路径资料夹选项，资源中心档案的位置也是一样，你们要做一个这个资源库就是在你们自己的这个云端的位置那老师的位置我会放在 F 槽啦。好，是的，那这样我们就完成建立这个专案还有捷径相关的路径了那你再把专案这边都把它设定好上次是207这次是208所以207这个207好，这个就这样子了。好，那接下来那这个你们都做了我们就直接开始来了那我们一开始你先看我们这个范例来，范例这个就交给你们做了一开始一样，先做一个草图，再做一个挤出。你们先做下面这个钻石形的这一块部分，对不对？好，我看刚才有些同学就已经开始做了，挺好的再来，你做完下面的这个超人 S 型的标志之后，你再做一个草图往上，这个圆圆的。这个就是江同学最爱吃的蛋挞，对不对？这就是蛋挞，请你做出蛋挞形状，挤出，这样好不好？好，做到这里，请你先做到这个地方。
这个题本上电子档87页这里有尺寸，下面那个钻石型的重要的相关尺寸宽107、76、45，还有这些圆孔，圆孔你最后再打就好了，请你先做那个 S 型出来 ，S 超人 S 型的标志，那个钻石，这个相关尺寸像是16、15、21。这里先做完了下面的超人 S 标志，再做上方的那个蛋挞，那个蛋挞你要先找到圆心嘛，再做圆，再做2条线跟它外切。那蛋挞的厚度是24，你都先不要挖孔哦，拜托你都先做整个外形。这样比较，最后再挖，好不好？各位同学我特别录给江博任你们想要看说明就来江博任这里看有些同学你们第一开始挤出，你们会挤出多少啊？就刚才我说不是叫你们要先做这2个吗？对不对？你知道挤出要多少吗？我测量给你们看一下这个挤出我们测量给你看了，34。你知道为什么要挤34吗？因为你如果把这个我拉到后面来看有没有？我在做这一块这一面厚就是34。好，你们先做这一块，有的同学会做到60几因为他看题目老师你看这63，我整个挤63，其实不需要你大概就挤到这一块24加10 34就可以了，对不对？因为真正的会到这边嘛，到时候我们再挖这一块刚才那个有一个同学是不是伟成还是谁金城武对，就是金城武，他有讲对所以你们参考看看，这挤34，先做下面的这个钻石形，34再挤那个如果你要偷看一下也可以，我给你看一下我大概步骤是这样这是参考啦，也没有说一定是正确这每个人做法不一样，像后来我再放孔，再做倒角孔。这个先给你看一下这孔我们用这个环形阵列处理，再做倒圆角所以大概是这样，好不好？好，那我们做完这2个，接下来你就做第3个，挤出这一块，这一块是在这里，所以你可以用一个草图那这一块在哪边？你要会学着看图，就是这一块这一块你会发现这里有一点突出，你先做这个草图，然后挤出29，这样 OK 好，所以从这边接出来29，再来再做其他的挤出。那这里主要是有一些什么有一些这个挖空，你挖这3块相关尺寸我给你看一下，挖这3块，1、2、3，这个是用挤出去就可以做到，所以你整个主要的大轮廓就把这3块挖掉了，这样你就会得到这个东西，好不好？所以这几位同学你们就从这里先做这一块，再做这一块，这样好不好？好，先到这里如果是凸起来这一块相关尺寸，来给你看一下，下面的底是15，这里47，这里21，这里6，那你这到这个地方从这里画一条，也就是这个定出21，这一条就是21，参考尺寸
啊，这样画出来之后，这一块做一个挤出，再做其他的挖块。哦，就像刚才老师说的，挖块的尺寸都给你了。哦，那这个老师都录影起来啊，你自己参考一下。不过你重点哈，你要学着去看图，去拆解图。好，学的当那个柯南找资料，